马上不爱保你卖烟呐。有钱，老娘什么都干。啊，文德，那对不？你就是要来创啥？痛快的事情，所有痛快的事情，他可以全部都解掉。天哪，刚刚谁讲了脏话？所以我最想要的就是顺哥哦，你看这长相就有落差，对不对？小杂货，恰别别，这是我对他第一次印象。我遐唔免问姓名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我嘛委屈问阿姊，请你伫遮上趣味，请收看阿姐姐万岁。小杂货，恰别别，这是我对他第一次印象。林北讲林北是林北的事，林北讲林北还轮到你来讲林北？嗯，很高啊，很酷啊，感觉好像不太好相处。我今天才发现，他有一双美腿。他是一个非常非常幽默的人，他是个很温暖的姐姐。我们这个组合对很多人来讲都想不到的，能够帮你解惑的人生大事。一件事情，我们要有所改变。我的人生会有什么样的改变？工作时你最痛恨的事情是什么？我先回答，痛恨的就是等跟背剧本。我最怕背剧本，我好怕背东西哦。但是背就有钱呢。那就背啊。这就是我对于八点档的转念。对，你看，就是开始了。当然背很痛苦，真的很痛苦。但是人生就是两个选择嘛，留下来或离开。马比不爱背，你卖演啊，不行，哎呦赚钱，那就演。那要怎么演得很开心？那就是对转个念啊，背就有钱了。那你说等，其实拍戏真的必须等。你说。你没等就他等，大家都会等。对，重点就是有钱，老娘什么都干。啊，文德，那对不？你就是要来创啥？阿弥陀佛。这个题目我觉得对可丽姐其实是不适用。你现在问她，我跟你讲，工作时她没有任何痛恨的事情，所有痛恨的事情她可以全部都解掉。没错，好像有问题都是我没有，真的要早起就对了。为什么你会答应这个节目的邀约呢？不要说因为有我。我刚原本想要回答，就是因为有钱，这是事实啊！你不要说没有，但我说真的，真的，我不是为了钱，主要我是想要跟观众朋友分享陈志强这个人真实的一面。大家觉得可丽姐在荧幕上就是对你个戏呀，压力戏的，一样压力个戏。我一开始对你嘛是一种尴尬，是哦，很多人一定都不敢靠近。但我第一次在我们节目一开始在讨论的时候，我才发现你是一个非常真性情。就像你讲的，然后真正的苗可丽是什么？对，因为其实有时候我们做综艺，可能就必须搞笑啊，所以也很难说很真诚的去分享一些可能你的生活、生命的经验，或者一些生活的一些小技巧啊。透过这个节目，可能可以真的很真心的去分享很多你的念头、你的想法。那这样会不会我们节目会变成像是大爱慈济的那种？好告我要转过来的，哎，苗可丽跟你讲道理啊！你没有发现我们后面在晃光吗？我们要一个那个晃，哎，嘛，我一定是道理啊，对不？这零星的经验。那可丽姐真的是用了她人生的几年，你刚讲50年，有50年了。你刚讲了50年，我抓起来哦！天哪，刚刚谁讲了脏话？没有28，以后骂你就骂50年，50年。不知道苗可丽、陈志强会联想到什么？5秒钟讲出3个答案，准备没？好，3个，预备，开始。帅哥，帅哥，好帅哥，好高哦，好帅哦，好酷。原来我是一个那么表面。他很幽默了，他非常幽默，他超好笑的。嗯，其实没那么好笑。有，很好笑。其实我跟可丽姐相处的，如果用时数来算的话，我跟你真正相处坐下来聊天的时间其实不超过2个小时，很容易跟可丽姐就聊一下，就聊进心坎里。真的要聊就掏心掏肺的聊，有点帅。没事，没有了。好，换我。3个答案。好好说。美丽、智慧、好相处。讲得好。哦，这有点难耶。最想邀谁来上节目呢？最想邀请，好也很多。王宇杰，我就想邀请他。私底下跟他就是镜头前其实很像，除了演戏，演技还有不同的面相。善良真诚的小女孩。对对，阿丽嘞？
就是想跟实际是有点小小差别。你不要跟我讲什么金城武，然后 Michael Jackson 是不是那个请不到的哦？没有，我最想真的刘德华，因为他是我从小到大的偶像，真实跟梦想是有落差的，所以我最想要的就是顺哥。哦，你看这长相有落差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顺哥很有内涵，而且你只要找顺哥来，我们那一期很好赚。基本上没讲话，没讲话，吼，拢顺哥一直讲，一直讲，他还要丢球给我们才有办法回答。啊，那你私底下包个红包给他吗？我私底下都叫他师傅，然后他常常就会，他其实常常一句话就会让我哭了，很容易去 touch 到你的心，我觉得还蛮希望他来我们节目分享，因为他又好玩，然后又能说出很多的人生的哲学。他讲哲学当中还可以很幽默的是，顺哥可以先来。那刘德华什么时候来？你不要看我啊！你假装我是刘德华哦，很难呐、啊。你现在要访问刘德华，给我一杯忘情水。你搞笑，别狂。啊，你也台湾狂。啊，我一生不流泪。有啊，哎、欸，有像有像。啊，格力你好，我是刘德华。德华。非常开心你今天来上我们的节目。其实说真的，我不想说我从小就喜欢你，因为我其实现在也很讨厌听到人家说从小看我的戏长大的。但是我真的从我就是年幼的时候看你的电影，就非常非常欣赏你。然后对我来讲，你就是一个非常棒的人，除了演技啊，别这么说，因为其实我平常我也有在练习台语。你会讲台语？哦，会，真的，淡薄啊。啊！我都是看你的戏在学台语的。那你可不可以说一句你的戏啊？啊！你啊！对你的戏。哦，你看你说起来都不凶。对节目的期待是什么？我期待每个来宾来我们节目，也可以透过你的分享，然后可丽姐解惑。对啊，而且不只是来宾，我是蛮希望说我们这个节目呢，可以变成他只是无聊想看电视，对，那看我们也是对他来讲就是一个最好的陪伴。7月31号起，周一、周二晚上10点半，三立台湾台29频道，阿姐万岁。阿妈无冤家，冤袂停。哇，阿姐万岁。大家辛苦。爱看面，看阿姐万岁！感情坎坷无缘分，看阿姐万岁！7月31号起，拜一跟拜二按时9点半，三立台湾台29频道，阿姐万岁！